0051，对啊，没有没有。好，准备好了吗？好，好，那就开始吧。各位评审老师，大家好。我们所设计的是这个啊，其实是我们今天看到这个题目，我们突然灵感来就做了，而且我们做的也很方便简单，用了积木，我们这些输入输出的装置也很少，很多点装。因为其实我们很意外今天会抄这个题，对，我们也是有准备，就是准备那种居家，那刚好是想要赶车气，就大家一起加一起这样。然后我们是用感测器，超音波感测器，数位输入的距离特性，加上那个我们自然实验的原理这样子。然后我们是用 EH11 温湿度感测器来代表我们的水的三态，有气态、固态跟液态这样子。然后灯环是显示你的那个输出，就是灯号该怎么样，就是使用它，就是比如说我们是那个。我们是使用温度，就是比如说小于二五，我们就是两个灯显示一下，代表它的那个度数，就是温度。但是我们也很努力，就是到后面我们的侦测器那个距离跟温度，他们也都是一直都是在赢，因为。我们也很就是一直想修，但是就是一直当掉，没办法。我们就时间不是很够。这样显示器，然后我们是使用这个，我们是使用超音波显示器来做实验开始，然后它现在开始侦测，我们是。用我们是这个是当作冰块，然后用水跟如果水温度低于它的冰点，它就会变成固态，就是我们所称的冰块这样子啊。然后如果我们温度湿度高于这个高于26的话，我们就会有另一种显示。那个就是那个气态，就是温度过高就会产生气态的显示这样子。因为那个题目答表里面是他们是说用就是自然观自然的，然后做一个实验题组来呈现在你的 Switch 的上面这样子。然后还有一个常温液态，我们是用雨滴来做代表，那它就是也是如果温度到达够的话，这样子它就是也是会显示出来，但是我们温度不够，它就会隐藏，就是用一个这个来做一个代表。你讲完了吗？讲完了。不好意思，太紧。OK， 没关系。OK， 我们再讲一下那个灯环是代表什么意思？就是代表输出，就是每一个那个三态的时候，它会亮不同颜色的灯，因为有温度嘛。那你温度是用超音波来代表？是用电视之夜去11。就是我会看现在的温度，它会做出那个选择。那差当掉。那超音波呢？超音波，我们也是原本也是用按钮来覆盖上，但是按钮也是当掉了。我们也很努力在做尝试，但是没办法。然后最后，因为我们就用我们最我
我们最熟悉的温室那个超音波感测器来就可以了。的连线还是在那里跟你们建议了哈，你们连上这边连喷破的时候，中间最好给它匹配一下，停个一秒，等它板子连上再往下走才不会宕掉。好，谢谢。这是我看到你的问题，因为它连线需要时间，不要让它一下就往下走。所以它目前真正现在成效就是 LCD 模组跟灯环。然后这两个是无效的，就是它如果喷破的没连上，后面整个模组还是有效，但是就是它可能没办法呈现在那个教学那个就是你的屏幕前面，就是可能看到它就是挡掉的，挡掉可能就是靠有数据，然后可是我数据是没有出现的，对，它还是有用，有读到，是没有数据，没有显示出来而已。只要了解说会不会少看到你们的细节啦，就是代表说，哎、欸，其实你是有做成功的。因为那个它这个会显示出那个温度，但是因为它没有反映出来，所以它就没有显示。好。对，老师给你们想法很好，好有想法，但是有些地方的话就是没有出来，比较不完整，但是整个想法是没有问题的，这样子啊，再接再厉，好不好？好，辛苦了哈，辛苦了，好。你们还要再补充什么事的？你们还有大概三十秒，然后还有一分多钟，一分半。啊？你们有什么纸上作业的东西吗？你们怎么去讨论出来的？我们是。哦，对啊，这个可以讲啊，你们刚都忘记讲了。哎。有吗？就是。没有，你们剩一分钟哦，人其他讲的就直接讲。对。我们就是因为我们水的三胎是我们生活中最常。就是最好联想到啊，刚好我们上一个我们在学校做准备，我们也是用感测器去做的，我们很希望可以用那个做出来呈现，但是没有题目抽错，没办法，也不是抽错，就是老师他们抽的题目可能就刚好跟我不一样，对，然后我们水的伤害，我们固态、液态、气态，我们是用 DHC 来做代表，然后我们材料就是。把东西先定位好在四周，然后之后就是我们用定位到就是滑行的复式，就是会就是刚才那样，就是比如说那个温度低水，然后会结。看现在的温度，就是等温度比较高，它就会水跟温度高会下来，然后就成一个形态这样子。然后我们也有用数据统计，